我们看30.2，那现在有一个平行的玻璃板，这两个界面是互相平行的。现在有一道光不论往哪个方向，这样射过来的话，它透射光一定跟入射光互相平行，就 L1 跟 L2会互相平行的。好，那我们来证明。好，首先进去的光，它的入射角我叫西塔1好。好，那我们根据那个施耐尔定理这假设是空间，这个叫做 N1这是 N1，这是 N2，这里当然是 N1就是 N1 sin 西塔1它会等于多少呢？这个是折射角，这叫西塔2，会等于多少呢 ？N2 sin 西塔2。好，然后现在这个法线这个法线跟这个法线平行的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两个界面互相平行，所以这西塔2的话，这也是西塔2，这也是西塔2。好，再用意是施耐尔定理 ，N2 sin 呢西塔2，会等于多少呢 ？N1 sin 呢西塔，西塔是未知角，这是西塔。好，那由这两个方式我就晓得这个带进来，所以这个是等于 N1 sin 西塔1，所以就得到西塔等于西塔1，也就是这个角度也是等于西塔1。好，那既然这样子的话，那我就可以算出说这两个这个多少这是西塔1我现在来证明一下什么呢？证明一下这两个加起来180，这个多少呢？这个是西塔1减西塔2，然后这个呢？这个是90度这个是多少呢？90度减西塔1。好，所以我就得到西塔1减西塔2，这个角加这个角加90度加90度减掉多少？减掉西塔1。那这样就不对了。这一个是西塔1嘛？西塔1减西塔2。不对这整个角这整个角是90度加西塔2，因为这个角跟这个角一样加西塔2，这是加西塔2。所以应该是90度加西塔2，加西塔2，再加90度减西塔1，所以总共是180度了。所以证明了这两条线呢是互相平行的。